在中共十八大会议上，才当选为中央委员的大陆四川省委副书记李春城被撤销了职务，但当局没有透露李春城违纪的情节。李春城是中共新领导人习近平上台后因腐败而下马的最高级别的官员。有评论指出，如果李春城反腐案继续审查下去，中共整个腐败体制会因此牵一发而动全身。中共喉舌新华社报道，四川省委副书记李春城因为严重违纪遭到免职，但没有透露李春城违纪情节。李春城在十一月的中共第十八次全国代表大会上才当选中央候补委员，不料在十八大后就出事。他也是十八大后落马官员中层级最高的。这次我想他在十八大之前仍然被重用，可能跟周永康的势力对他的庇护有关。那么这十八大之后，我想李里要有个反弹，那么他也要找一个合适人的下手。那么我想那个中共这个权斗方面有一个特点，他们手里头其实都握有对方那个贪腐的材料，只不过就是合适下手。李春城遭中纪委调查后，传言四起，外界报道怀疑李春城涉数十亿人民币的成都房地产开发案，也有报道指称李春城以高价卖官方式疯狂敛财。外界分析，李春城被中共新一届领导作为反腐典型开刀，也是清理江派周永康残余势力的指标。一上台以后，他要做出一个姿态，一个可以捞取一些民心，再有一个呢，也可以打击政敌，再有一个呢，还可以威慑那些还没有向他表示效忠的人。时政评论员华波认为，这是中共不同的利益集团之间的拼杀。习近平用反腐的名义来打击对手，我认为是一种反腐秀，因为呢，习李上台呢，要收揽民心，要以腐败呢为突破口，所以呢，以反腐打倒一个李春城一个副部级高官呢，想呢达到立竿见影的效果。十二月六号，报道证实李春城遭受调查后，十二月九号，有成都市民上街举牌，高喊“不杀李春城，不平民愤”，并且呼吁继续找出他的同党。十二月十号下午，成都各区县维权代表共二十三人集体进京递交呼吁信，并揭露李春城团伙的腐败，要求当局严惩李春城在执政时期所犯下的罪行。华波表示，如果李春城反腐案继续审查下去，那么所牵连的人数恐怕超出想象。据大陆媒体报道，由于李春城大搞建设工程与四主拆迁，而被人冠以李拆城的外号。据统计，李春城的问题多与土地、工程建设、拆迁等有关。另外，报道说，2003年，李春城担任成都市市委书记以后，疯狂卖官，导致成都刮起买官卖官之风。报道还引述现任成都市金牛区区委常委申勇揭露的事件，指出，李春城的妻子屈松芝随李春城到成都时，在某医院当勤杂人员。李春城担任成都市市委书记后，成都市卫生局专门设立教科处处长一职，并委任他。五一二汶川大地震后，成都红十字会因接收天亮捐款成了最热门单位。三个月后，屈松芝又被任命为成都红十字会副会长、常务副会长。一年后，又用各种手段逼迫一把手辞职，而坐上一把手交椅，开启了成都红十字会的腐败序幕。我想中共的查的级别就到李春城为止，再往上中共是不愿意再牵动更大的人物出来的，因为中共是靠各级的官吏党员干部来统治中国的，如果牵扯那么多人进去，也会对中共的执政根基造成重大的冲击。有评论认为，当一个国家的集体性腐败普遍存在时，就一定是制度出了大问题，因为腐败的集体性，人人都是违法者，一旦反腐机器启动，腐败单位就会结成上下一致的攻守同盟，让反腐败的工作最终半途而废。